来看台中捷运进前，因为附近的吊车吊架落落来，造成捷运列车的乘客一个人死亡，10个人受伤。运安会今仔公布调查报告，指出讲沿线的工程无风险的控管，无物件入侵预警侦测系统，是意外发生的主要原因。 5月10号，台中新复发建南工地塔吊吊臂为高空坠落捷运轨道，列车随后弄到，造成1个人死亡，10个人受伤。国家运输安全调查委员会5月30号公布重大事故调查其中安全通告，认定捷运沿线建筑工程无风险管控措施，而且无大型异物入侵预警侦测系统，建议应该马上改善。监理机关要求营运单位评估装置主动式异物入侵侦测系统之可行性，以避免列车因撞击异物造成危险事故。中捷意外发生了后，高雄捷运甲台北捷运已经先后针对小型的情景进行演练。颠倒是中捷到目前为止也未有演练措施，民代甲交通学者拢认为步调太慢。那既然意外已经发生了，北捷、高捷都从中得到了经验与教训，并且立刻展开演习。那身为当事者。身为引起1死10伤的台中市捷运公司，你怎么可以不赶快进行这些演练跟相关的设备改善呢？北捷他们都已经都有预防性的去做演练了，那中捷已经发生了类似的问题嘛，更应该去做相关的演练。这个演练是非常需要的。中捷公司表示，去年9月到今年4月，拢有模拟列车障碍物侦测作动，也佫发生5级地动了后物件落落去轨道的处理方式。未来会赶紧来甲双北捷运公司，也佫台北捷运工程局联想设置主动式异物入侵侦测系统。中捷将会跟北捷、新北捷及工程建设单位北捷局共同来研商设置主动式异物入侵侦测系统。该侦测系统因为技术需要连接到无人驾驶系统的核心系统，需要时间讨论。运安会强调，今年11月会搁再发布中捷事故事实资料报告，每年5月公布最后的调查报告，但是拢属于建议面，并无救济处分的效力。不过，台中市民进党团已经预告会启动议会调查权，厘清真相。记者台中报道。高雄市